擀面杖擀腿。就在克里斯销魂之时，他回忆到小时候，那是1989年的一天。妈妈和父亲离婚，离开了他们父子3人。克里斯开始狂躁，抓到东西就砸，看见东西就踹，直到父亲跑进屋，将他紧紧地抱紧，和他一起念所罗门童谣。而弟弟很清醒，看着抛弃他们的母亲。
他想了解梅迪娜17岁入狱的事，因为他只知道法庭判决。原来梅迪娜17岁时把毒品塞入毒贩鼻子里，并用枪托砸晕，将他放在毒贩的后备箱里。之后毒贩被发现，足足抢救了3天，捡回了一条命。梅迪娜从不后悔，因为姐姐现在过得很好，有不错的工作，成家立业，3个孩子。金主管了解过后，于是他说出一个惊天秘密。那是在10年前，2006年，金主管还是个探员，他在监视甘比诺家族的小托尼。发生枪战后，金探员独闯夜鸭俱乐部，屋内到处是枪声。那天这里死了9人，都是一个人干的，因为他们让那个杀手承受了一个无法弥补的损失，所以那个人来了，让他们血债血偿。那是小托尼的声音。金探员在货车守了6个月，突然这些人却被一锅端。小托尼不断求饶，说他没有动那个老头，明显那个人是复仇的，并且复仇成功了。就在这时，一把枪顶在金探员脑后。
接着干掉了佣兵。克里斯慢慢回头，他正是失散多年的弟弟。Hello, Braxton. 弟弟眼眶湿润，他找了哥哥10年，而哥哥就像昨天刚见个面一样，随便打了个招呼。What I think that you're gonna be happy to see me, I guess. Yeah, man. I need to finish. You should go. 两兄弟开始扭打，因为一件事弟弟很生气，那就是克里斯和父亲一同去参加母亲的葬礼，要不是克里斯，他们的父亲就不会死亡。两兄弟继续单练，而最终克里斯更胜一筹，而老板在监控看得直迷糊。You wonder where I was? I knew where you were. I just wanted you to be safe. Some of my clients are quite dangerous. I consider them fairly dangerous myself. Well, you made improvements. 两兄弟重归于好。这时老板来了，老板认为他在改变人类，而克里斯却搞砸了一切。他真的服了自己，为什么会雇佣克里斯？接着。Yes, I do. Sorry. 兄弟聊天继续。 I missed you. Missed you too, Braxton. Missed you too because I love you. You're my brother. 他们就此分开。克里斯答应弟弟1周后会联系他。联邦调查局的会议上，案子的负责人已经变成了梅迪娜，和金主管一样，都是克里斯培养出来的人。这里是港湾神经科学疗养院，左边是那位校长，一对夫妇带孩子过来，这是他们的儿子。孩子自己走下楼，观看着每一个房间，而他好奇地走向前，推开那扇门，映入眼帘的是一幅拼图，就是克里斯小时候拼的。而在拼图内，一个女人不停地去动弹。接着男孩父母来了，校长也过来了。女人叫贾斯汀，是校长的女儿，她就是为了女儿才开的这家疗养院。贾斯汀30年前就不说话了，可以通过数字翻译器对话。男孩的父亲看到贾斯汀用的电脑 BX32 水冷机箱12核处理器。 Why, is that a good computer? Good. Doc, she could factor the Pentagon with that rig. Hello, Dreamboat. Shall we chat? 贾斯汀就是克里斯的秘书，戴娜来找克里斯，车库早已变得空空。这天戴娜收到快递，是一幅画，戴娜提到的打扑克的狗，可戴娜却发现右上角留了缺口。她打开一看，我的天，那是波洛克的真迹。戴娜将它挂在墙上，而克里斯开走了房车，去见他的弟弟，然后一路直奔哥谭市。